是一来台湾就吃胖了的金仲明花花。看来今晚又要再长2公斤了。我今天来到了台中超级超级有名气的夜市，也是台中在地人最常来逛的夜市之一——汉西夜市。汉西夜市耶，我的最爱。这也是我第一次在台湾拍摄美食给大家看。汉西夜市到底有哪些好吃的呢？跟随我的镜头一起来看看吧。夜市它有免费的停车场，就是我们刚刚停车的地方，汽机车都可以免费停放的，超方便。今天因为是周四，所以感觉客流量呢好像没有特别多，我们之前都是周六日的时候来这边逛，假日来这边人超级超级多，喜欢人多的话可以来体验一下。嘿嘿，像很多在地人呢都会选择周二或者是周四的时候来这边逛。这个夜市呢它一周要营业4天，2、4、5、6，这4天我们在还没有搬家的时候啊，每周只要夜市有营业从来都没有缺席过，一点也不夸张，身上的肉肉就是这样来的。可可不说了，我们要准备开吃了。来夜市后我会先逛第一条，第一条有一家鱼蛋，是我每次来必买，因为我很爱吃。好久不见，我要一串中国。这么了吗？对，像一中街呀、逢甲呀，很多夜市其实都有卖。吃过那么多家鱼蛋之后，我发现其他家都是弟弟，在我心里这家就是大哥。超好吃，非常符合花花口味的鱼蛋，绝对是我的最爱。而且老板的服务超亲切，人特别好，每次都笑容满面。打粉的口味有胡椒、海苔、芥末、柠檬、咖喱。我个人比较喜欢海苔芥末，爱吃鱼蛋的朋友记得来这摊吃吃看哦。接着往前走就到了印度阿三甩饼，这个是在中部各大夜市都很常见的一摊，摊主是外籍朋友，有时候是哥哥来，有时候是弟弟来。今天这位好像是二哥。每次路过的时候我都会发现他们家有很多人在排队。这一摊也是我们来汉西必买的哦。刚刚狸猫跟我说，我们两个人用500块，看在汉西夜市能够吃到哪一些好吃的。我感觉500块可能买不够。刚说完500块就泄气了。他们的饼皮呢是现点现烤的，料呢有甜的也有咸的，虽然是现做需要等待，但还是很值得。重点是吃完会有很大的饱足感。我们点了一份咖喱鸡肉加起司。你不要拿多了，谢谢，拜拜。哇，浓浓的咖喱香味，饼皮柔软且不油腻，酱汁浓郁可口，实力满满。我是来台湾之后才发现鸭血和臭豆腐是可以双拼的。那中和那样啥吗？120张。这一摊是鸭血臭豆腐，我很少吃到像卤味的臭豆腐，我们在大陆吃的臭豆腐一般都是煎的或者是炸的。啊，流口水。还加了一份王子面和金针菇。刚开始吃这个的时候呢，我会有一点点的不太习惯，总觉得味道怪怪的，后来就沦陷了，想到就会流口水，痴痴的望着我的鸭血臭豆腐。时间已到了，先放吧。为什么我只能吃一口？你需要减肥。因为真的在减肥，鸭血臭豆腐与我无缘了。这个里面还可以加火锅底料，我们这一份是120块台币，换算成人民币的话大概是28块，我个人会觉得有一点点小贵，对比大陆的物价来说小贵一些。鸭血在下面，他们这一家是不是开很久了？有一阵子了吧，从我大学到现在。大学应该有。等等，我不能吃，我也不让你吃。60块的甩饼，甩饼还有25块的蛋。数学不错。120+2、145+60+2、205+3、395。395，感觉还可以吃到很多东西耶。还是可以的，没问题。然后再买杯饮料吧。好。
哈，确定是395，剪片子的时候才发现两个人数学都不是很好。空心菜吸满麻辣鸭血汁，超棒的，就是一咬崩崩的那种感觉，是吗？吸得饱饱满满。用餐完毕之后，将垃圾丢至垃圾桶。鸭血臭豆腐我一定要买一杯手摇杯，每次逛夜市都必买329古早味红茶冰。通常呢我们会买两杯，一杯红茶，一杯豆浆红茶。红茶的味道味精，清爽好喝又解渴。手摇杯是我在台湾生存下来的动力，每天不喝一杯都觉得失去了灵魂。真的一点都不夸张，手摇杯是台湾人的灵魂。台湾的美食真的让人无法抗拒，特别是台湾的夜市。不要看人家其貌不扬，夜市的奥秘需要你慢慢挖掘。虽然我在大陆的时候呢，基本上不逛夜市，但是来到台湾后，这也是我变化比较大的一个地方。他给了好多叉子，哇，好烫啊！吃了好几摊，看看我们在夜市都玩了哪些。等等，我们去套圈圈热，这一摊好多人哇！哇，小妹妹好厉害！我丢，高手在人间，我也要来套圈圈，先买个100块。陆陆续续一直有人在买圈圈。没过一会我就套到了一瓶百威，好开心。玩得太开心了，来汉西夜市吃喝玩乐两不误。很少来这个区域吧？真的饿的话才会走来这里吧？因为他们是吃一份就直接吃好了，当做晚餐。有一间那个水饺特别好吃，东北小吃，前面快到了。推荐大家喜欢吃水饺来东北小吃哟。吃完这几家，接下来我要带大家去看这一家，一点都不吹牛，超级夸张。他们家的鸡翅和鸡丁是我的最爱。当当，一野豆乳鸡，看排队的人。今天算比较少了，假日很夸张。平时我们来的时候，他们家就会大排长龙。哎，真的是吃口味。如果没有来过这一摊，就等于没有来过汉西夜市哦。我是因为最近在减肥，已经很久没有来买鸡翅了。今天呢，也来奖励一下自己。妹妹，需要什么？哇哦，老板娘好和善哦，我又被叫美美了。买它买它买它，鸡翅排名第一，外酥里内飘着豆乳香气，比起一般炸鸡翅味道更加独特。我在大陆的时候从来没有吃到过这种口感。逛了一圈，我们会发现汉西夜市有很多摊位，美食超多。它不像逢甲夜市或者是一中商圈，摊位是摆在马路旁边，你买东西的时候呢可能会有车子经过。汉西夜市呢就是一大块空地，逛起来会很安全。汉西夜市占地千平，超好逛，纯夜市老少皆宜哦。看别人打就好了。嗨，是我出现了，带着我在夜市买的吃的回来了。这个就是我们吃的太饱了，然后这些没有吃完。今天呢，我们两个人花了大概500多块，吃的有7-8家的食物。除了影片里拍摄的摊位外，还有几家推荐给大家。
那将军卤味啊，也是我会经常去买的。还有一家名叫臭皮匠的臭豆腐。不过在这里呢，也要提醒大家，如果说你的肠胃不是很好的话，去夜市呢，尽量就少吃炸物类的东西。总之这些呢，都是我在海吉夜市每次最常逛的几家。现在大家可以理解为什么我一来台湾就吃胖了吧？像这样的夜市真的是太罪恶了。未来呢，我可能还会再去拍一些台湾的美食给大家，期许我可以把台湾的美食通通都吃遍。如果大家也有一些美食餐厅或者是美食夜市，也可以在留言或者是私讯发给我。我的脸书和 IG 大家一定要记得 follow 哟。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咯，拜拜。啊，我等一下还有一摊没介绍，回家的路上发现了一间肉夹馍。你能吃下去吗？没问题。嗨，你听我讲话，你听不出来吗？好像北京口音啊。天津的。好感动，一乡遇到同乡大哥，好熟悉的口音。不好吃我不收费。我听他讲话好亲切哦。太久没回去了。对，我们要加卤蛋的。好，豆皮和卤蛋吃啊。我自己买，我刚好代购了。这个辣椒一看就有家乡的味道，赶紧吃。谢谢，我就收六、啊，没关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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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拿着吧。做生意也挺辛苦的，谢谢你，谢谢。谢谢，现在就吃，真的是家的味道，好吃啊，好吃。你看它这个饼皮一咬下去脆脆的，有千层的感觉。要是到陕西只有肉，没有菜。我们那边也是会加那个青椒，青椒是到了外省以后，人们吃的被改良，加青椒，青椒。在这肉夹馍里边起到灵魂的作用。在台湾也能吃到家乡味，这是一家超棒的肉夹馍，可以来尝鲜哦。喜欢我的影片请帮我订阅点赞打开小铃铛，下期见咯。